嘿，朋友们，猜猜我现在在哪里？现在是6:55北京时间，还是在颠覆广场。哇，这里马上要出现一城一市。小老外第一次看升国旗。X 什么感觉？太不容易了，大家等了7、8个小时，他们真的太爱自己的国家，这就是中国人的热情。